奉劝各位兄弟多陪陪父母，不管你是在远方还是在家乡，只要你离开了父母的世界，父母就会担心。远方的兄弟给家里人打个电话报个平安，在父母身边多孝敬孝敬父母，试问还有几个20年。这首歌送给所有天下的父母。曾经读言说出口，发誓不再牵你手，出口瞬间心颤抖，后悔离家出国走。曾经以为就自己，父母没我也可以，兄弟天天在一起，现如今你在哪里？只怪时间它太短，以往没给您温暖。曾经出走有多惨，还是父母把我管，总把关爱当作骂，现如今我把跪下，到现在我知道怕，病着已白是骂爸。只怪曾经太年少，只怪太小不知道，现如今我已受教，父母从此展颜笑，要做你们的骄傲，不会让您再祷告。曾经自己太胡闹，对着以往说声操，爸妈不要把我怪，曾经你们都伤害，其实儿子并不坏，我是你们的期待。挣扎歪歪不容易，战争之名无人替，为了以后甜如蜜，父母不要把我气。如今网络已成名，看透世间的太平，我的小路不会停，孝敬父母继续行。二老的花心中流，泪水漫住我双眸，孝顺二字在心头，叛逆之心不可求。总是感觉心里空，不顾一切向前冲，现如今我已成空，可是你也变白翁。妈妈妈妈不容易，抚养儿子无人替，我会永远心头记，我孝敬父母立天地。双击评论666。